泽塔光幕超高，1年前集团拍过，它是正版的呀。这个盗版来了，看包装盒区别就很大呀，里面的东西到底区别会有多大呢？你们猜谁是正版呢？是不是一眼就看出来了？这才是正版，它们颜色差距是比较大的呀。看这个金球的颜色，正版是金黄色的，拉动它的声音是很清脆。看这个盗版，特别钝，按钮的颜色也都不同。不过啊，它们长度是一样的，背面差别就更大了。好了，我们开机来试一下。和正版的开机音效都不同呢。哦，好吧，这个盗版的音效和正版的就完全不同，它的音效太简约了，根本就没有必杀音效啊！想听正版音效的伙伴们可以去往期视频翻翻看哦，大家千万不要买到盗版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